巴塔哥尼亚世界的尽头，地球上最后的狂野之地，也是最危险的航拍地之一。它以大风和乱流著称，只有经验极其丰富的资深驾驶员才有胆量在这里飞行。我是从风光摄影开始我的摄影生涯，但遇上非洲之后，我就没有再创作风光作品。在巴塔哥尼亚，我再度回归风光摄影，这是一次自我挑战。巴塔哥尼亚是一个充满柔情与豪情的高原，没有任何语言可以描绘它的美，我只能用镜头去探索。人生的意义不在于达到过什么样的高度，而在于一次又一次的超越自己，用一生为社会创造更多的价值。